我感觉我轻盈多了。减肥去当网红，为家里出份力。女王树当年也是风韵犹存。运动一下再干活不费劲。瘦的干活不费劲。差点蜘蛛网就兜不住我了。越运动越年轻。以后再也不会卡洞口了。和电视里的小姐姐一起健身。这是邻居家跑过来的蟑螂，不是我们家的。做做运动更有精神。